选委员热烈讨论第一届玉林台湾奉献奖，邀请包括严长寿、沈春华、吴敬吉和李生一等九位社会贤达进行评选，将选出一位得奖者，可获得3000万的奖金，是目前国内非学术类最高奖金的奖项。希望这个得奖人能够善用这一批奖金，能够做更多对台湾社会有意义的，同时对台湾有贡献的一些活动。玉林台湾奉献奖自九月初征件以来，已经吸引222件个人或团体报名资料，主办单位以严谨的态度进行初选访视及复选，预计12月19日举行颁奖典礼。比如说小朋友可能一出生就没有人照顾，或者是十几岁就遭受到家里很大的变故，但其实就是有那些愿意为他们奉献的人，让他们可以站起来。那我们现在就是希望我们能够支持那些让别人站起来的人。建设公司创办人以回馈社会理念创办玉林台湾奉献奖，明年还将针对留学生提供全额奖学金，引进国外教育资源，为台湾接轨国际，培育优秀人才。三立新闻谭无信、询问台北报道。